将受伤的老亚伯藏在地下室。可不知真相的亚伯很疑惑，为何不带自己去看医生？看到亚伯智商还算正常，巴特总算松了一口气。随后，其向亚伯解释了前因后果，并表示自己会担负照顾亚伯的重任。听到这话，亚伯惊慌失措，连忙起身打算离开。要知道，宠物在巴特的照顾下从来就没有活过3天的。不过由于身受重伤，使得亚伯无法起身，无奈之下只能听天由命。不久之后，马基发现异常，他在给老亚伯打电话时总会显示无人接听。对此，巴特连忙解释，说不定在打盹呢。听到这话，马基顿时打消疑虑。应付完马基，巴特戴上护士帽，拿着药物来到地下室。Time for your meds. Come on, Pete! Go, Pete! Come on, take it, there you go. Yeah! After a pulse-pounding race, hypertension pills win again. 在亚伯生病期间，巴特和亚伯之间的相处十分融洽，两人甚至一起整蛊了红墨。看着面前的爷爷，巴特十分开心。随后他询问对方身体是否能好一点，因为这些天为了照顾亚伯，巴特牺牲了自己仅有的娱乐时间。可听到这话，亚伯